我们现在时间已经9点了，我们就一起来诵经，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1遍。义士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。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运道现存。金鸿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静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止离苦轮。26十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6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亲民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觉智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福海淘，士农及公谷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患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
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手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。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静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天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但至于止离苦轮，26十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上6金身照世间。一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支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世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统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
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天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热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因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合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功转成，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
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佛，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夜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祈求战战争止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平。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祈求风风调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安民安。世所致导，世世所守自致导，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慈昭昭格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感谢黄正二领任帮我们附送回向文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天老感师谢美尊讲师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大家晚安。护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姜老师，林前贤，各位前贤们，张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